哈哈，我说呢，紧张，坐坐坐。我第一次在这么多人面前跳舞。是，第一次都紧张。哦，我第一次比赛完了，看到合影照片才发现自己裤子这湿了一大块，没办法，一紧张就想上厕所。我后边比赛我就穿着尿不湿。<笑>那后来是怎么克服的？克服什么？就一直穿着不就完了吗？我今天都穿着呢。那，你是不是傻啊你？服你了。以后在舞台上要真慌了的话，哎，你记着，你就摸摸舞台，特别灵。为什么？农村的土狗你见过吧？ 甭管在外边跟别人打了多凶啊，伤了多重，只要往土地上那么一扔，没两天缓过来了。知道为什么吗？因为他接了地气儿。啊，咱们跳舞的天天在舞台上磨，什么是我们的地气儿？舞台就是我们的地气儿，你得跟他产生链接，你得相信舞台。那他相信我吗？你相信他，他就相信你。 再者说，他怎么着也得给我点面子，都这么多年的老土狗了，哎，杂念没了，就什么都有了。放轻松，马上开始吧，我去上个厕所去。